各位可以看一下，这是使用 SM 细胶雨刷胶条之后，玻璃形成永久的剥水层。其实这个效果啊，会比你使用玻璃镀膜甚至剥水剂来得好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是永久的，永久的剥水层非常重要哦。你看一下右上角是没有刷拭到的部分，然后我们回来检视玻璃正常下雨、淋雨的时候水珠滑落的情形。我们 SM 无需干刷，只需要正常的刷拭即可拥有永久的剥水层。我们不是一般坊间的雨刷胶条需要干刷，因为坊间一般的细胶雨刷胶条是把药剂喷涂在它们的胶条上，借由干刷把剥水的涂层涂到玻璃。那 SM 的剥水层是永久确定的，而且如果你使用玻璃镀膜或者是剥水剂，其实它什么时候剥落，甚至厚度有减少的时候会造成雨刷作动不顺畅，甚至异音。所以你使用 SM 细胶雨刷，你根本就不需要担心玻璃剥水的问题，您可以正常的使用。为什么？因为永久的剥水涂层才是您最好的选择。各位可以看一下，现在下雨，雨刷没有作动的情况下，玻璃剥水的状况。那如果雨刷在使用上有问题，我们都会先建议车主去把玻璃去清除油膜，到清水，确定有清水的状态，然后再使用 SM 雨刷刷拭过一阵子，就可以像我拍摄的影片，玻璃的状况是这么的剥水，也不需要担心哦，需要玻璃镀膜啊或剥水剂之类的，都不需要。SM 细胶雨刷胶条是您最好的选择。